我向世界各地的莲友们来报告，有一个公案呢，师父看了很感动，很感动。有一个很风流的浪子啊，20年前曾经是庙里面的小沙弥，方丈非常喜爱。方丈将毕生所学全数都教导给他，希望他能成为出色的佛门弟子。然而他却在一夜间动了凡心了，偷偷的下山去。五光十色的城市迷住了他的眼目啊！从此花街柳巷，他只管放浪形骸，夜夜都是春，却夜夜不是春啊！20年后的一个深夜，他突然间从睡梦中惊醒，只见到窗外夜色非常光亮，澄明清澈的洒在他的掌心。他深自忏悔，赶快穿起衣服就站起来，快马加鞭的赶往寺院，跪在方丈的面前就说了：“师父啊，请你饶恕我，再收我做弟子一次好吗？”方丈深深的厌恶他的放荡，只是摇着头说：“不，你罪过深重，必堕阿鼻地狱。要想佛祖饶恕啊，除非……”方丈指向了供桌就说了：“除非桌子会开花。”浪子很失望的离开了。第二天早上，当方丈踏进佛堂的时候，他惊呆了。一夜之间，佛桌上面开满了大簇大簇的花朵，红的、白的，每一朵都芳香逼人呢。佛堂里面一丝风也没有，那些盛开的花朵却摇摆不一样，仿佛是很焦灼的在召唤啊。方丈瞬间明白了，他连忙下山去寻找这个浪子，但却已经来不及了。心灰意冷的浪子重新又堕入他原本荒唐的生活，而佛桌上开出的那些花朵呢，只开放了短短的一天呐。当天晚上，方丈演起了临终他留下的遗言，他说：“这个世上没有什么歧途不可以回头的，没有什么错误不可以改正的。一个真心向善的念头是最稀有的奇迹，就好比佛桌上面开出的花朵，而让奇迹消灭的不是错误，而是一颗冰冷无情、不肯宽容、不肯信任的心呐。”哎呀，师父看到那个菜根谭呢，里面有写到：“攻人之恶勿太严呐，要施其堪受；教人之善勿过高，当时其可宠。”你要找人毛病啊，找他的缺点，不要太严格，要能够考虑到他能不能接受。你要教导他往善的方面走，但是标准不要要求过高，要知道他能不能跟上。浪子回头的事情，在你我身边已经不稀奇了。也许某一个人在你眼中一直放荡不拘啊，但仅仅一夜之间，这个人可能有了180度的大转变。毕竟这个社会是个大染缸啊，许多人在还没有得到正常的教导之前，就已经先从破裂的家庭以及扭曲的人际关系当中受尽了创伤啊，以至于使他演练出一身的戾气，四处伤人，以得到暂时的缓冲。这种人我们常常称之为浪子。人生之路难免会走错一步，不过当你知道错误的时候，请记得一定要及时回头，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站起来，切记一错再错啊！千金难买早知道，后悔没有特效药了。经验能教人聪明，吃亏能教人谨慎，挫折可以使自己成长。人生的课题就是要不断的学习。正因为没有一个人是十全十美的完人，所以我们才需要更加谦虚慈悲，去体谅关怀他人，以同理心站在对方的立场，设身处地的为他着想，那么社会就会更加的祥和安乐，不幸的事件也会减少一些了。希望你我从这个公案当中得到心灵的启发，我们尽可能原谅别人，给别人一个机会，我想这个社会就会带一些正人君子回头是岸，能够带他们从黑暗当中走向光明。我们大家一起来努力，阿弥陀佛。